草地上一只外形如鸡却没有翅膀的生物正在觅食，可当它抬起头时，那细长的喙却极不协调。但就是这个看起来极不协调的生物，却是新西兰人民引以为豪的国鸟，并且这个体型大小如鸡般的国鸟，还能产下世界上所有鸟类中最大的蛋。那么这个国鸟到底有何神奇之处？一圈三连求个关注。我们接着往下看。新西兰的国鸟名为奇异鸟，又被称为鸡尾鸟。鸡尾这个名字的由来是其尖锐的叫声 T 威而得名，不过这叫声听起来不能说是一模一样，简直是毫不相干。鸡尾鸟身体最大的特征就是浑然一体的羽毛和细长的尖嘴。当你第一眼看到鸡尾鸟时，你就知道它是一种不会飞的鸟。但鸡尾鸟并非没有翅膀，只是经过漫长的岁月，翅膀已经退化到失去了所有作用，所以鸡尾鸟被归类到了一个专属于它的分类——无翼目。也有人因此戏称鸡尾鸟为没有翅膀的国鸟。失去飞行能力的鸡尾鸟偏偏视力也不好，5米外雌雄莫辨，10米外人畜不分，但它们的夜视能力却非常优秀，而且它们还是世界上唯一鼻孔长在喙顶端的鸟。鸡尾鸟的喙是鸟类中独一无二的，嘴尖而细长，微微向下弯曲。据说它们休息时还可以像拐杖一样，将会当作第3只腿来支撑身体的平衡。细长的喙前端有2个小鼻孔，并且嗅觉非常敏锐，可以嗅到地面以下几十厘米的气味。觅食时，用长嘴末端的鼻孔就能嗅出泥土中虫子的位置。别看鸡尾鸟的个头不大，下的蛋可不小，可达1斤重，是鸡蛋的5倍。整个鸟蛋几乎占据雌鸟身体的1/3，重量甚至在儿苗蛋之上，仅次于鸵鸟蛋。按身体比例来算，鸡尾鸟的蛋是全世界所有鸟类中最大的。另外，鸡尾鸟通常每季产蛋1到2枚，且因产下如此巨型的蛋对雌鸟造成重大生理压力，雌鸟必须进食平常食量的3倍以上，才能使鸟蛋顺利发育。待孵化后，鸡尾鸟即长齐羽毛，雏鸟便脱离父母独立生活。鸡尾鸟的濒危要从毛利人和欧洲人相继发现新西兰这块大陆开始。最初在新西兰除了蝙蝠，几乎不存在本土的食肉动物，而毛利人和欧洲人进入新西兰时带来白鼬、黄鼠狼等食肉动物，也正是由于这些人为导致的入侵物种，鸡尾鸟曾面临着濒临灭绝的威胁。由于怀孕的鸡尾鸟几乎失去了较强的行动能力，在一些肉食性动物的眼中，就是一顿躺好的午餐。1个世纪之前，新西兰的鸡尾鸟数量数以百万计，而如今却已是濒危状态。不过新西兰对鸡尾鸟的保护措施做得越来越完善，鸡尾鸟也成为了新西兰的国鸟，并且出现在新西兰的货币上。相信未来鸡尾鸟的群体数量也会逐渐恢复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，喜欢的点个赞，我们下期见。